年轻女人哭丧着脸说，他们几个阴魂不散啊，咱们去哪他们就去哪。中年男人低声道，你知道个屁，人家也是不差钱的主，而且比咱们有钱，来马尔代夫肯定也会选最贵的，这也更说明这一家人确实有点东西。反正大家上了岛之后就各玩各的，也不用跟他们打交道，你就忍这一路。年轻女人有些生气，嘟囔道，好心情全给他们毁了，烦死了。中年男人赶紧道，哎呀，你小点声，多一事不如少一事，懂不懂？这次的事情怪我，早知道在机场就不招惹他们一家人了。年轻女人心里十分郁闷，本以为是一趟梦幻般的奇妙旅程，没想到从机场候机室开始就被马兰狠狠地压了一头，下了飞机还要被人压一头，这种感觉实在是非常难受。好在马兰已经在心里藐视他们，所以也懒得找他们麻烦。这两人一声不吭，倒也落得安静。叶晨一家将行李交给工作人员，便来到白马岛的贵宾休息室稍事休息。没想到几分钟后，那中年男人和年轻女人便有些尴尬地走了进来，他们的身边也跟了一位私人管家，正是另外的3位工作人员之一。四目相对，男人还特地抬手跟叶晨打了个招呼，讪笑2声。叶晨点点头，还以微笑。他对这人倒也谈不上什么反感，爱慕虚荣的人他见得多了，毕竟自己这对岳父岳母就已经登峰造极了，所以看着男人的所作所为，叶晨只觉得可以理解。马兰见对方客客气气跟叶晨打招呼，心里还是很得意的，觉得这都是自己的功劳，在金陵机场直接一骑绝杀，一锤定音。不过他倒也没有继续针对他们，只是一直昂着脑袋，下巴看人，倨傲之色布满全脸。等了约莫20分钟，管家哈尼便走过来，恭敬地说，叶先生，咱们可以登机了。叶晨点点头，问他，水上飞机还要飞多久？半个多小时吧。哈尼恭敬地说，直线距离不到200公里，很快就到了。好。叶晨起身，与家人一起走出休息室。水上飞机的起降点就在机场跑道旁边平行的海域。水上飞机体积比较小，比一般的公务机还要小上1圈。几人登上飞机之后，还要戴上降噪耳机，因为这飞机的螺旋桨起飞降落时的噪音很大，客舱内根本无法正常交流。那对夫妻上来之后便坐到了最后，全程也没有什么交流。女的一脸郁闷和不情愿，男的便只能在一旁牵着她的手轻轻摩挲，以此安抚。飞机在水面加速腾空而起之后，便向着马累的北方飞行。这一路途经不少风景优美的岛屿，几乎每个岛屿的布局都差不多，除了大面积的沙滩、岛礁以及森林之外，还会有成片的建筑群，其中大的主体建筑一般都是岛上的公共设施，散落的小型建筑都是独立的客房别墅，一部分房屋在沙滩边的热带树林之中，一部分则从海面延伸出去，直接建在海面岛礁之上。飞机在水面降落，缓缓滑行至码头。一行人下了飞机，扑面而来的便是热带岛屿那略带咸味的海风。叶晨给家人订了4晚最好的水屋。登岛之后，管家就开着高尔夫球车，载着一家4口前往客房，同时给他们介绍起了这座岛的基本情况。白马岛的配套很多，各式餐厅就有6家，酒吧、SPA 也不止1家。这里提供几乎能想到的所有海上娱乐，包括各种潜水活动。当然，这些全部都是单独收费，在这里随随便便吃一顿西餐，或者马尔代夫本地风味的餐食，人均至少$500，哪怕只是做一次普通的精油 SPA 按摩，也要至少1-2千美金起步，性价比可以说几乎为零。别看住宿费看起来好像并不是非常贵，但一上岛之后，各种开销贵得离谱。不过来这里的客人基本上也都非常有钱，几十万美金可能也就是个数字而已，所以大家也都能够接受。一家人分别在2个房间安顿下来，稍事休息之后，叶晨便准备张罗着先吃晚餐。
他把岛上的餐厅介绍发在一家4口的微信群里。马兰第一个表态，今晚先试试马尔代夫本地的海鲜吧，听说他们本地人做海鲜挺好吃的。好，叶晨立刻用房间的电话联系管家，让管家帮忙预订马尔代夫本地风味餐厅的位子。订好位子之后，一家4口都换上了海边度假风的 T 恤、短裤，吹着海风，从水屋一路走向餐厅。沿途风景美不胜收，肖长坤和马兰几乎举着手机就没放下来过，倒是肖初然感觉没什么兴致，一个人无趣地迈着小碎步，双手在身前拍一下，又在身后拍一下，感觉乏味得很。叶晨关心地问：老婆，你怎么看起来好像兴致不高？是不是对这里环境不太满意？肖初然勉强一笑，摇摇头说：可能是这一路还是有点折腾吧，没缓过来，再加上大姨妈算着日子应该也要来了，身体有点虚。叶晨赶紧说：我那里有点不气血的药，一会儿回来给你吃一点。叶晨想的是回来赶紧弄点丹药在水里，让肖初然喝下，但肖初然却微微摇头说：不用麻烦了，估计吃过饭缓一缓就好了。叶晨点点头，心里总觉得肖初然不太对劲，但又不知道究竟是哪里出了问题。对感情方面没那么敏锐的他，把肖初然的状态归咎于肖长坤和马兰的骚操作，以及这一路的舟车劳顿，随后便只想着点些好吃的给肖初然补充一下体力。4人来到马尔代夫风情餐厅时，夕阳刚好悬在海面上方，火红的阳光染红了周围的云彩，天空和海面颇有海天一色的感官。餐厅里人不多，毕竟这里有6个餐厅，能很好的给客人分流，让每一家餐厅都不至于喧闹。一家人选了个能看夕阳和海景的位子。叶晨将菜单递给肖初然和马兰，想让他们俩点些喜欢的菜品。肖长坤这时看向餐厅外，忍不住惊呼道：我靠，那男的俩老婆！叶晨和肖初然、马兰都下意识顺着他的目光看去，果然看到一个中东面相的男子，一左一右揽着2个戴着头巾的女人走了过来。关键2个女人都大腹便便，一看便是怀有身孕。马兰嘟囔道：这有什么大惊小怪的？他们不是法律规定能娶4个老婆吗？说完，见叶晨满脸震惊，诧异地问：好女婿，你可不要琢磨这种事情啊，更不要羡慕他们，他们跟咱们的制度不一样，看看就得了。叶晨从震惊中回过神来，尴尬一笑，说：妈，我没羡慕，这个人是我的一个朋友。朋友？一家3口都惊讶不已，没想到叶晨在这里还能遇到朋友，而叶晨也再次确认了对方的身份。虽然他没穿军装，但确实是自己那个叙利亚的军阀哥们儿哈米德。